第三册第463页。玉不琢，不成器，显人不学，不知道全。气之灵，学山亦然。金水涌，淡淡分辨。观小丘，培土而基，山刃有愧，笼珠全。无痕者，功愧不至。欲何至？若为夜剑。君当如海景射兽，明明乎道气成天。清取于蓝而清于蓝，冰取乎水，更胜水寒。物专一，精益求新。于界时，水滴石穿，大清至孝百川。学海而至，心生内涵。博见因登高而望，闻者彰，知名反变。物乎始，物乎终，与众虚物本，探究真言。象棋的学方不入，其善被终日浅浅。三行己，敷衍则闲。之所以何达利见，住乎行不乎四体，行动定必有道见。